大家好，我是石头。在我们很多人的印象当中，尤其是一些生活在农村的朋友，应该都有这样的一个亲身感受。有些房子啊，每当建好了之后，这户主人家住在里面就兴旺发达；但是有的家庭呢，当建好了房子之后，马上呢就破败了。然后今天我们又来到了湘西的大山里面。今天要给大家分享的这栋房子呢，就像我们刚才所说的第二点，房子建好了之后啊，马上就破败了。那究竟什么原因呢？跟着我身后的这条马路，我们前后后的围绕着房子走上一圈，来看一看。今天我们要看的这栋房子啊，距离县城将近有15公里，距离镇上啊将近有4公里，建在一座小山头之上，独门独院的房子。这边距离邻居啊，少说都有1000多米，1公里左右。在门前的位置啊，是一条进村的公路，大概宽约5米左右，都是水泥路面。这边的海拔将近有500米。那在门前的位置是有一棵樟树的，枝繁叶茂。我们湘西这边啊，比较忌讳的是在门口有这样的樟树是不太好的。然后房子的外面呢，也就是马路边上这处位置呢，是刚刚的有了一座坟墓，去年才刚刚开始葬在这边的。底下呢就是一个山坳，然后在那底下呢是有些土地。整个小镇呢是往那个位置看过去，其实啊整个地势呢是这处比较高，一直呢是往下看的。然后整栋房子呢是被这条进村的马路给反抱着，相当于呢把整个房子包了一圈。然后这边啊也是有一棵樟树的。这栋房子啊建了将近有25、6年的时间，当年主人家呢差不多花了10多万建了这栋房子。在将近10年之前，村里面呢就有人给他出价，想1.8万给他买下来。他就觉得啊这个价格亏得太多了，他不想卖。然后呢，那户主人呢也在村里面买了地建了房，所以呢这栋房子前后后已经闲置了10多年。如今呢可能1.8万都没人愿意来买这栋房子了。可以看到整栋房子的背后啊长满了杂草，这个杂草呢已经长到了2楼的位置了。整个院坝呢没有打上围墙，所以呢和整个山体呢连在了一起。房子呢是上下2层半的结构，2楼呢也是有房间，在屋顶之上还有个小小的炮楼。然后这边呢就是大门口的位置，那边呢是一个卧室。整个大门呢留的也比较小，2扇木门就可以进入房子里面了。那现在我们就走进去看一下。整个大门进来之后就是堂屋了。看整个堂屋啊，将近也就12、13个平方左右，楼层的高度啊，将近是有2.7米8。然后整个墙面啊，以前是做了一个粉刷，但是呢，整个这个墙啊都是黢黑的一片，应该是以前啊烧过柴火的。然后整个房子呢，我看了一下，它的结构啊还是挺不错的。然后这边啊走过来是有一个房间的。看整个房间呢，将近也就10来个平方左右，留的是有一个小窗户。以前啊建的房子窗户都是实木来做的，用钢筋做了一个防盗网，然后外面呢还装了有一层玻璃。然后这边呢是一个床，木架床，实木做的。然后这边呢还有一张桌子。整个房间的设施啊非常的简陋，像这样的一个床架子呢，上面它是准备要装那个蚊帐的，因为冬天呢，比较冷，可以防风，然后夏天的时候啊又可以防蚊子。我们继续走到旁边去看一下。在堂屋的背后啊是专门修了一个楼梯，可以走到2楼的。然后这边呢楼梯间的位置留了一小部分，可以作为一个杂物间。
这一家人的生活起居的一些用品、衣物啊都丢在那边。然后这边啊是他们家的一个以前的厨房，很简易，就在楼梯间靠左边的位置。看，这是一个碗柜，上面呢还有些碗、牙刷。这边呢也留了一个小窗户，以前这边是用一个液化气的灶台。再过来呢就是他们家的一个卫生间了，然后这里是留了一道房门，可以走入房子的侧面。这个卫生间呢也没有做吊顶的，我们就不进去看了啊。然后我们就还是一进到底，走上2楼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楼梯啊修的都还挺宽，将近是1米的宽度。整个台阶呢我走了一下，将近是16公分左右，符合了建房的一个标准，走起来的话也比较好走。看以前都是没有用那个不锈钢来做这个栏杆的，都是用钢筋这样子自己来焊接，说明啊这栋房子建的时间已经比较久了。上来了之后啊，这边就是2楼的位置了。然后整个2楼啊也是进入之后就是一个客厅。整个客厅呢，将近宽约20来个平方左右，然后地面呢铺上了瓷砖，有些沙发，然后这边呢有些桌椅板凳。看这些上面的衣物啊，都是随意的丢弃在这里。然后这边啊是有一个衣柜的，也是破烂不堪啊。这边啊还有主人家的一些照片，看这些衣物啊。都是这样子，没人要了。然后这里呢也是留了一个窗户，整个窗户呢将近是2米乘以2.2米的一个尺寸，还是比较大的，透光性呢也比较好。然后这边啊也是一个2楼的卧室，整个卧室啊将近是宽约3个平方左右，有2个床，这个呢是木架子床，这个呢是凉床，竹子做的。这个床啊，在夏天的时候睡在上面也是挺凉快的。然后整个墙面呢也是挂上了白墙，哇，这个瓷砖踩在上面就破了，说明啊这个瓷砖地面它是拱起来了。但是我看了整栋房子好像是没有漏水的迹象，说明它以前建房子的时候它施工强度还是非常好的，说明这栋房子的主体结构啊还是挺不错的。整个窗户呢也留得比较大，通风透气啊都比较好。以前建的房子啊，它整个所有的房门呢都是实木结构做的，现在已经非常少了。那我们从这边啊再走过去，可以走到3楼的位置，再看一下它。整栋房子我发现啊，如果给它修缮的话，还是能够在2楼啊有1个房间，1楼呢有2个房间，这样子呢，整栋房子修下来的话，将近是有3到4个房间可以使用的。然后这边啊，就走到了3楼的位置，看主人家的衣物呢，也是这样子随意的去丢弃在这边。在3楼啊，这里是做了一道铁门给锁上的。平时呢，一家人啊，在这里晾晒衣服，看看远处的风景。那可以看到，来到3楼的位置，视野就特别的开阔了。其实，为什么我要一镜到底去给大家拍这个视频呢？我觉得这样子可能看得比较完整一些。然后我们这个镜头啊，再慢慢的环绕它门前还有房前屋后的一些地形来看一下这栋房子为什么建好了之后它就破败了。那这边呢，我们的朝向是从这边看过去的。是不是特别的开阔呢？但是它的大门口一直是朝下走的。在农村建房子呢，它是有这样的一种说法：人往高处走，水往低处流。如果大门口朝下的话，说明啊，它会一直的不太顺利。在门前的位置呢，又有一棵樟树，然后呢，整个道路呢是环抱着这边，这是右手边的白虎山，左青龙右白虎，对不对？这边的山啊就高了许多，一层一层的环抱着。然后左边这里呢就显得比较空旷了。一般都说啊，逆选青龙，
高万丈，白虎呢莫抬头，对不对？刚好是相反了，所以呢也就造成了如今的这个现象。看这边就低了许多，然后这边是一个屋顶上的一个晾晒衣服的一个场地。其实啊，这栋房子最大的问题还就是它的背后。我们之前有给大家分享过啊，建房子啊背后要有靠山。那刚好这栋房子它的背后呢是无依无靠的，刚好这边的山头两边下来，这里形成了一个小山凹，一个就像一个通风的口，从那边呢吹风过来，这栋房子的背后呢就显得无依无靠。如果整栋房子是往这边靠的，背后的靠山在这里，这样子去建，会不会更好一些呢？那就不得而知了。当然，建房子还是要有一个好的位置，然后呢，房子的朝向也要好，还要根据主人家的一个运气，对不对？看整个背后呢，车子就是往那边来的，是一条公路，然后那边呢就是空空的。所以当我把无人机升起来的时候啊，就看到这栋房子啊显得是孤零零的建在这座小山头之上，显得是独门独院，而且这边呢又没有邻居，所以住在这边啊，尤其是到了晚上，我觉得显得特别的阴森恐怖，特别的可怕。朋友们啊，这么一说，你们觉得这栋房子的地理位置究竟怎么样呢？是不是如我所说的这几个方面都会对整栋房子造成一定的影响？所以当年建好了之后啊，大概也就1-2年左右，整栋房子呢就这样子破败下来。确实在农村里面这样的事情特别的常见。我记得每次走到大山里面，总是有很多人去给我诉说每栋房子的故事。当然，这栋房子的主人家，现在我们已经是找不到他了。那你们的家乡是否也有这样的现象呢？欢迎大家在视频的下方留言，我们一起来讨论一下。那这期视频啊，就为大家分享到这里。我是石头，喜欢的请记得点个订阅，我们下期再见，拜拜。